是来看看你心的地带，大来地带，我不信这点满心快乐，我只是爱你吧，我不随意随用靠拢谁的情绪怎么干，别漂亮的我干完来最后啦，我的心跳闹看看，我的心情下一跳啦啦啦，只是那被爱在怀里爱死了就大，欢迎来伊拉，飞行不高，就天才不高，让我大行星龙苏拉，喜欢的话再喜欢，明天都会看，明天到来，青春最离开，别对我黑吧，我干完来最功劳，我的心跳闹看看，我的心情叫一跳夜深了，演唱会也到了最后一段的最后一首歌，不知道你们今天在诺亚方舟上是不是有一段愉快的时光呢？后面的朋友呢？三楼的，四楼的，谢谢你们今天从各地一起上船，一起来到这里陪伴五月天。然后大家听得出来我有点沙哑，对不对？而且其实我还好想唱，想一直唱，一直唱。这种时候就很纠结了，就是，哎，我这么沙哑，到底应该少唱一点，少虐待你们一点好，
还是应该多唱一点。你们介意吗？不介意。我自己是很介意啊，因为总是希望把最好的给你们嘛。那我们再加一点点好了。今天是新年的第二周，第二个礼拜，1月13号。那应该还属于一个在跨年的范围里面。刚才有一位爸爸说，他说哦，明年呢想去台北，然后跟五月天一起跨年。可是，其实我也想在这里跟你们一起跨年。但是我想用的方法，可能用点不同的方式好了。现在可以的话，请把全场的灯都帮我关掉好吗？我不知道大家在过去的一年里面，在2023年里面过得好不好？也许呢，其实比疫情那几年还要好多了。也许从那时候留下来的一些后遗症以及创伤，在你的心理上，在你的生活上，还没有完全的复原。但是无论如何，未来总是会一直来，而过去总是会一直过去。五月天这次回来，就是为了让你登上这艘充满回忆的船，而下次回来，我们就要一起庆祝新的生日了。所以在现在，我想要和你们有一个小小的倒数，很小的哦。希望所有的不开心，所有的不快乐，我们通通都丢在2023年，把所有美好的愿望，让五月天为你加油，陪你一起实现在2024年。我想要再唱一次这首歌，告诉2023年的你。Yeah.